时光请往回走，带我回家，穿过老街巷口，烟火晚霞，门前那条路还在等吗？还在问吗？问你可曾见过儿时的我，他说奶奶会等孩子回家，若你能遇见他，要他别怕，沿着回忆的话追赶远霞，想放学了，而我只是贪玩车没出发，能不能不做大人了，有颗糖就开心的年华，等一下请等我一下，岁月笑着扬起手中沙，那消失的告别的站在路旁挥手不说话，变作沿途微亮的灯火，问